观众朋友好，今天是美东时间9月4号星期日，欢迎收看自由亚洲电台从华盛顿播报的亚太年播一小时特别节目，我是朱丹。今天主要的内容有：香港立法会选举投票结束，我们将全方位的报道投票情况、点票进展和选情分析；G20杭州峰会开幕，杭州有如空城，众多访民被拦截。在9月4号香港立法会选举投票日，特首梁振英在投票时遭遇示威，而主张港独的参选人能够取得多少议席是本届选举的焦点之一。请看新林的报道。香港立法会换届选举9月4日投票，全港将开放571个投票站以及24个专用投票站，共377.9万选民有资格投票。当天早上，政党社民联的成员趁特首梁振英投票时到场示威，示威人士高叫口号，要求特首下台。当特首抵达票站时，示威者将示威标语牌扔向特首。社民联主席、九龙西候选人吴文远突然出现，并向梁振英投掷三文治。吴文远表示，对参选人要签署确认书事件，认为这次选举已不公正。吴文远机场被警员登记身份证，指他涉嫌干犯普通袭击罪，又说会保留追究权利。吴文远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时称，我们是激进派，我们是用行动在议会里面去抗议抗争，因为我们认为这现在的香港议会我们不能够很随随便便的讨论议题就可以实现，我们需要的是要抗争，因为我们面对的是共产党，还有共产党的小马骝香港特首。本次立法会选举是雨伞运动以来最大的一次选举，泛民及非建制光谱进一步拓阔，最少有12张名单打着本土旗号参选地方直选，本土派能够在选举中取得多少议席是本届选举焦点之一。民调显示，他们有望取得最少4席，包括青年新政、九龙西候选人尤慧珍、小丽民主教士刘小丽、出战港岛的香港众志罗冠聪及新界西的土地正义联盟朱凯迪。被指港独的九龙西青年新政尤慧珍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时称，我强调政策是移民政策，还有教育政策，还有香港民族这个概念。我们强调的是每个香港人都有生而有一个决定的权利，自觉的权利。对，这是我们跟其他候选人最大分别。本次选举的另一个焦点是非建制阵营能否保有议会否决权。由于功能组别长期由建制派主导，所以非建制阵营在地区直选必须取得最少18席，才可以保住否决权。而在全体70个议席中，非建制阵营也必须取得最少24席。本次选举结果预计在9月5日凌晨至中午陆续公布。新一届立法会将于2016年10月1日起就任，直至2020年9月30日止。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新林采访报道。在香港立法会选举进行投票的当天，G20峰会在杭州拉开帷幕。在我们对香港选情进行进一步分析报道之前，我们先来关注一下杭州峰会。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9月4号在开幕式上致辞说，世界经济又走到一个关键当口，希望杭州峰会能够为世界经济开出一剂标本兼治的药方。当天晚上，习近平、彭丽媛夫妇为与会领导人举行了晚宴。此前，习近平还在3号晚上与美国总统奥巴马等人进行了3个半小时的会晤。会晤结束后，还在夜色中的西湖边散步交谈。另外，颇引媒体关注的一件事是，奥巴马一行星期六抵达杭州机场时，一个中国官员与随行采访的美国记者们发生冲突。这位官员还高声说道，
这是我们的国家，这是我们的机场。奥巴马在星期天回答媒体有关提问时说，发生这样的冲突是由于中美两国价值观不同造成的。G20 杭州峰会将于9月5号结束，本台也将继续关注这次峰会的进展。G20 峰会9月4号拉开帷幕，举办此次峰会的杭州犹如一座空城。另一方面，当局对于前往杭州的公民访民严防死守，至少有十多人遭到拦截。请看杨帆的报道。20国集团领导人第11次峰会9月4日在杭州开幕。此次峰会的主题是构建创新、活力、联动、包容的世界经济。这是中国首次举办 G20 峰会，也是20国集团历史上发展中国家参与最多的一次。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主持了峰会欢迎仪式及开幕式，而主办地杭州因为实施了严密的安保戒备，路面上的车流量、人流量显著减少，被一些媒体形容为如同一座空城。一名杭州市民9月4日接受本台采访时表示，马路上的车呢查得很严，还有呢是单双号限行，所以说呢现在这个车是很空很空，反正比过年还空，商店都关门，绝大部分都关门，10家有9家关掉，工厂反正不是在杭州的，基本上都让他们回去了，回老家去了。外面晾衣服，小区里在哪把刮目夹，把衣服收进去，把衣服收进去。上述市民还向记者表示，尽管当局十分重视 G20 峰会，采取一切措施确保其顺利召开，万无一失，但作为一个普通民众，对 G20 并不是太在意，也没有关注相关的新闻。英国广播公司在杭州采访 G20 的记者报道说，四处都是安检，街道上空无一人，记者被中国当局派出的便衣人员跟踪，想采访当地居民，便衣却对居民说，告诉他们你不想接受采访。另一方面，在峰会召开前夕，当局对于前往当地的公民访民进行了拦截，仅9月3日上午就有至少十多人被控制遣返。与此同时，此前因 G20 稳控而被行政拘留10天的无锡维权人士沈爱斌，刑拘期满后又被当局以寻衅滋事罪逮捕。以上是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杨帆的采访报道。香港第6届的立法会选举投票已经结束，那么计票情况如何？本台记者李泽宇稍早现场连线本台驻香港的首席记者石山，请他介绍点票的情况。下面请看视频回放。石山您好。您好。是，请您告诉我们一下您现在所在的位置，现场的气氛如何？好，我现在正在香港立法会选举的点票中心，这个是一个点票大厅，那前面是一些记者的朋友，这个是 media center， 就是这个新闻中心。那后面呢？我的后面是各个竞选团的这个支持各个候选人的朋友，他们都在等待结果。实际上呢，现在因为香港的这个投票出现了一些延迟，所以现在点票事实上还没有正式的开始，所以我们估计这个点票可能会比通常的时间会晚2到3个小时。是，您刚刚说点票目前还没有开始，但是投票结束的时间应该是当地时间的晚上10点半。为什么点票时间今天有推迟的状况产生呢？对，这个是这样的，就是按照规定的时间呢，应该是10点半结束这个整个投票，但是实际上呢，到了10点半的时候，有一些票站还有很多的人在排队，准备要投票。那据我所知呢，最到10点半的时候，比如说有一些票站还有1400多人在外面排队。那根据香港的这个投票的一些规定呢，是只要你在那排队，那你就一定可以
去投票，所以警方呢会在10点半之后把排队最后的人把它截下来，然后所有人保证这些人全部投票。那么1400人在当地在这个投票站去投票的话，一般估计要2到3个小时，所以这个整个点票的时间是往后推了2到3个小时。是，我们看到投票站有些地方已经出现了大排长龙的状态，这说明了今年投票率是高的吗？对，根据现在的统计呢，一般估计会非常非常接近60%的投票率，那这个会就是说创下香港历史上就是各种选举投票的最高投票率。那以前呢是最高的是56%到57%之间，那今年很有可能是非常接近60%。嗯哼，投票率的高低对这一次立法会选举的影响是什么？根据很多这个坊间的一些分析，都会认为只要投票率高的话，会对泛民的就是泛民主派的这个议员会比较有利。嗯哼，因为所谓的建制派呢，他们会动员的能力比较强，他们该投票的人他们都会出来投票，而泛民因为他没有背后的协调人，所以会比较松散。那一般年轻人不愿意出来投票的人，一般是属于比较自由派的一些人士。那如果投票率越高的话，通常说明比较倾向自由的、比较倾向民主的人会比较多一些。嗯哼。今天我们在网上也有看到传言说，有中国大陆的民众拿假的身份证到香港去投票。您对这件事情有了解吗？这件事情有经过证实了吗？对，我也看到类似的消息。不过这到目前为止，我们只能说这只是一个网上的传言。第一，官方表示会调查；第二，我们也没有进一步的第三方的证实有关的消息。但是只是有这么一个说法，所以我觉得存疑吧。嗯哼，我知道您星期天在投票日有去投票站进行很多的采访，可不可以请您帮我们回顾一下当天投票的情况，大致上如何呢？其实今天呢，香港市民出来投票是相当踊跃的，那很多票站呢都是，当然这个助选的人也非常多。有一个比较普遍的特点，就是泛民主派的很多候选人到了下午到傍晚的时候，他们呼吁支持者出来投票，因为他们就是叫做选情告急，因为通过一些调查，通过一些各种研究，他们认为这个自己的票可能不够，因为这个跟香港的选举制度可能这个安排有关系。因为这个在香港，它这个投票叫做大选区多一席的比例代表制，这样它会造成很多很多的民主派各种不同的小团体和小党会分散了票源，所以这个情况至于会影响到什么程度，我估计到今天的早上10点钟左右，我估计大家就会清楚了。嗯哼，您刚刚讲到投票日当天下午有泛民主派的候选人希望大家多出来踊跃的投票，而在投票的前一天，也就是9月3号，先后有6名的泛民主派的候选人弃选，是为什么？嗯，这个是跟刚才我们讲那个情况也比较就是有关系，因为在有一些调查的过程当中，很多人认为说这个泛民主派的很多候选人可能会就是不够票，不够票。这个时候就有一些像有很多小团体、小组织或者以个人身份出来的，但是是比较偏向民主派的观点的这样的候选人，他们为了保证自己保证他的队友或者是保证一些其他的主要的候选人能够当选，所以他们退出这个选举，希望支持他的选民可以把他们自己的选票投给这些更重要的一些泛民主派的一些人士。嗯哼，我们看到，我们很少看到在投票的前一天有候选人弃选的。那当下香港的社会舆论是如何反应的呢？其实大家都认为比较正常了。因为这种情况不光是今年有发生，在区议会的选举的时候
或者在上一次的这个立法会选举的时候，其实都有，但是没有这一次这么严重。当然，这也反映了香港这种各种不同派别的所谓民主派的这个团体数量比以前大大增加，就是把这个支持民主派的这个团体的票源就分散的比较厉害，所以会出现类似的这样的情况。是，我们在本届的选举，我们看到泛民激进派的崛起啊，对于选民他们的忧虑是会抢夺传统泛民候选人的票源，所以您在之前跟选民还有评论员之间互动之后，他们是怎么看这样的现象的？其实这个是一个在香港是一个非常尖锐的一个问题，就是传统的民主派和民主党派吧，他们和在过去的19年和特区政府以及和中国中央政府之间的这种沟通上面，没有取得太大的成绩。那很多香港人认为，这些传统的民主派在和中国政府向中国政府争取香港更多民主的这样一个道路上，他们是失败的。所以很多香港人包括很多这个年轻人对香港的现状，他们非常绝望，比较失望，所以他们希望能够换一个方式。他们认为，也许换一个方式，也许是更有效、更好。所以这个就是现在的这种情况，有更多更激进的，或者他的口号提的调子比较高的一些团体和一些候选人出现。好的，感谢石山。在9月4号香港立法会选举投票结束后不久，本台驻香港首席记者石山现场采访了香港记协前主席谭志强，就香港选举制度以及选情进行介绍和初步分析，请看视频回放。欢迎收看自由亚洲电台的香港选举特别报道节目。香港立法会选举的投票呢，在本地的时间的晚上10点半，现在已经基本结束了。那现在正在进行这个点票和计算的工作。那估计有关的结果呢，会在明天上午，也就是9月5号的这个凌晨或者上午陆续会出来。那我们今天呢，特别邀请到香港记者协会的前主席谭志强博士到我们自由亚洲电台香港的演播室，跟大家分析一下这个香港的有关的选举工作。谭博士，你好。那首先呢，我是想代表我们大部分的听众和观众，我相信我们大家呢都不太了解香港的这个选举制度啊。香港大概这一次要选出70位的议员，那又分成地区直选和所谓的功能界别，这个到底是怎么个分的？你给我们介绍一下。其实这个东西是1984年中英联合声明，就是中国跟英国签的声明之后，就根据这个声明有关条款，搞了一个香港基本法的90年通过，所安排出来的。这个安排本身来讲呢，实际上是跟以前英国的上议院跟下议院的制度混合起来，再加上欧洲的比例代表制。因为所谓你说地区直选呢，实际上相等于英国的下议院。那个功能组不相等于那个英国的上议院。所以呢，就是说他两个当然两个选区的那个议员的那个我们的选民数目是很不一样的。虽然他们根据基本法他们应该是一人一半。就是说过去的30席直选，30席是中功能，也就是间接选举。对，现在35再加35是这样。这个功能界别是个间接选举吗？这个是怎么一个划分的？功能选组别呢，实际上有点像是台湾的职业团体，有相等于那个德国威玛共和宪法里面的那个我们叫职业工会产业代表。也就是说认为，就是说你光是地区直选出来的议员不一定能代表某个行业的意见。所以他也需要行业的意见。所以在香港基本法里面规定，就是说有一个叫分组点票制，
也就是说，比如说你在35席的直接选举的组别过了一半，你还是要在35席的间接选举功能组别也要过一半，否则那个法案还是不能通过。你就不能说70席，你有36席法案通过，不行的，就各自表决，两个都通过了。你才能通过。反正这个非常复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搞清楚啊。那我们还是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直选的这个投票有什么特点呢？直选投票这样子也分了3次的变化，我们只指最后一次的变化。最后一次变化是由1997年到1998年由中共中央的北京所委任的那个临时立法会议员定出来的。例会。对，那个定出来之后呢，他的规定就是说。就把香港分成5个大区，然后每个区里面各有若干的议席，就给他这当时30席。所以比如说九龙东是5席，那个香港岛是6席，什么新界西是大概8席，新界东是7席，这是给各选区根据的人口数目不一样，就可以选出多少席。那怎么算赢呢？也是很简单，就是比例代表制。也就是说比如说以九龙东为例，它里面有5席，你就可以提出5组人嘛，可以用政党名义，也可以不用政党名义，用独立人独立身份也可以。就提交名单，名单里面就可以提1个人也可以，提5个人也可以，但是不能提6个人，为什么要只有5席？我认为只有5席。对，那你是怎么赢的？很简单，比如说你这一组里面就是说有10万、9万、8万、7万、5万、6万入下来，就以这个多数最多的是赢。10万的赢，9万的赢，8万的赢，7万的赢。但有一种情况，比如我是 A 组民主党，如果我第一组拿了10万，这除以2的话，第二组是5万，可是我5万还是比其他人都多，那你就赢了2席，那就赢2席了。所以过去民主党是司徒华主席尤其是智联会主席，当时的时候是4个都可以上2席的。所以比例代表制的好处就是说，他能够比较上面能充分表达出，就是说该地区的真正的民意分布。但是不好处呢，才会造成立法会里面群龙无首。因为根据欧洲、德国、法国、葡萄牙、西班牙这些实行这个比例代表制的国家呢，他们一个国家有4到8个政党，对，于是永远那个执政党都有联合政党。对，我们现在也看到香港也出来越来越多的政党，都是原来的大党也变得越来越小，可能也是跟这个有关系，对吧？对，因为你现在越来越变成什么？你10万席10万票，本来你拿5万也可以上2席，结果但是因为大人多了，就拆得散散的，所以现在基本上每一个分区、每一个党都只有1组人嘛，上1个人，所以变成这种情况。那这一次选举，你觉得会有什么样的一些趋势或者结果，或者跟以前不一样的一些变化？这个选举主要是2大特点，一个特点就是说民主派因为太多人出来选，不同的，对，比如新界中有22个组别出来选，票就拆得零零散散的，因为你民主派泛或者泛民主派这方面呢，每一组能够得到票相对就少了。但是这个对共产党是没影响，因为共产党背后有一个港澳工作委员会，也就是中联办在后面操控，他知道他的票大概上2席，他就指就是那些工联会、什么街访会、什么民建联就提了2席人，他不可能提3席，原因在哪里呢？他知道他能够，他票大概就上那么多嘛。但是你们民主派就不一样啊，你那边都能散掉的话，很可能通通差点就通通都输掉了，对，就反而变成于是那个建制方面，因为民主派后面没有一个协调单位，讲案例也没有人指挥他们，于是就变成你在打这个群架的时候就占不了便宜。所以最新的民调出来了，是估计民主派这些直接选区可能输的剩下只有15席，可是剩下15席就很可怕了。那对，我还经常听到一个什么关键少数关键多数，这到底什么意思？什么叫关键少数？关键少数是得了1/3的以上的一席，在目前70席里面就是24席。为什么叫关键那么多数啊？因为像有关基本法里面条文的修改啊，尤其是基本法23条国家安全条例要立法，其中最要立法的话，因为它是重要法案，影响到香港人的基本权益了，它一定是1/3的票，不能简单多数。
所以上次2003年呢，就所以没办法通过，就是因为不够票。嗯，所以关键少数的意思是可以阻止政府对一些大的一些法律或者是一些规条的一些改变，跟基本法有关基本权利的改变，那就可以把它否决掉。OK， 那什么关键多数又什么意思呢？关键多数拿了35席又是什么关键多数？不是35席，它是70席减20。4席，是46席，对吧？因为我拿到这个我的2/3以上了嘛，于是我爱通过什么法律来剥夺了香港的人身自由啊、基本人权，包括比如创作自由啊、言论自由啊、新闻自由啊、学术自由啊，这个通讯自由我会随时剥夺，因为我最终会通过这基本法23条国家安全条例，通过到里面的有关什么窃取国家机密罪啊、什么叛乱罪啊、什么颠覆国家罪啊、分裂国土罪啊，用这些把你的权利全部剥夺掉。嗯，他就是对这个是非香港，可能是香港市民最担心的。最大，所以为什么2003年7月1号几十万人上街去反嘛？对，那个是基本法第23条的立法，当时要推动这个。对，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你怎么判断？你怎么预测？你觉得这一次会出现什么情况？我觉得这一次民主派应该会大败，因为太多主编出来把票全都抢得散散的。而且民主派里面就说，也有些打着民主派的旗号，本身的有共产党任务的，就是说这些主编出来根本他本身就不是出来选，他也知道一直选不上。他那就出来把你分票，分到你一些民主派在当选边缘的就被刷掉。那我们今天节目差不多了，我们要等到明天，也就是说过12个小时以后，我们可能再跟大家来分析这个香港的选举。那谢谢大家这次的收看，非常感谢。香港选举投票结束4.5小时后，还没有任何计票结果。本台记者锦轩主持了一场对选情的深度分析讨论，当时在社交媒体和本台网站上直播，现在请看视频回放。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自由亚洲电台香港立法会选举特别节目，我是景轩。那么今天来到我们演播室的两位嘉宾一起来参加这次的特别节目，一位是华盛顿人权组织公民力量创办人杨建立博士。杨博士您好。你好。那么另一位是台湾中国时报专栏作家刘平先生。刘先生您好，欢迎您。您好。好，欢迎两位。2016年9月4日，香港举行了主权回归以来第6次立法会选举，那么香港也再次成为大家关注的焦点。到目前为止，投票已经截止，最后的结果将会在9月5日凌晨至中午公布。本次立法会选举将会选出70个立法会议席，那么选举结果将决定非建制派，包括传统的泛民主派、本土派以及港独候选人，能否在立法会保住关键的1/3否决权。那么在港独声音高涨、香港居民总体失落感日渐强烈以及香港新政治团体的涌现，香港的未来将会向如何发展？港人期待的特首真普选又能否落实？中国政府面对新一届的立法会又会有怎样的动向？我们都会在接下来的节目中进行讨论。好，在我们的节目直播的同时，欢迎大家通过我们屏幕下方的社交媒体提出您的问题参与进来。好，我们注意到，那么今年这个立法会选举有这样几个特点。首先呢，是登记的选民最多。那么另一个呢，是新人辈出，给这个选举结果啊增添了很多的变数，大家都会有这样一个感觉，就是今年的这个选举制度很乱，为什么会出现这样一个情况？杨博士，对，实际上这个制度没有变，因为这个，2年前的雨伞革命想试图改变这个选举制度，但是由于这个全国人大常委会的831的这个政改方案
被这个去年否定以后，等于说要按照以前的方式进行选举。今年之所以显得这个比较热闹，又引起大家的关注，原因是第一，这是雨伞革命以后的第一次选举。雨伞革命刚才我提到，两年前占中运动为了在香港争取真普选，这个民众进行了大规模的这个街头上的这个抗议活动，但是没有任何的具体的政治结果。但是制度上没有结果，但是它有另外一个结果，另外一个结果是什么？催生了新的政治力量的产生。实际上雨伞革命以后啊，产生了新的政治力量，被称为伞兵，叫伞兵。伞兵有好多组织，包括香港众志，包括青年这个新政，包括香港民主党，还有本土民主阵线等等，这些都是这个雨伞革命以后产生的新的这个青年人组成的组织。他们有一个特点，他和以前的泛民主派稍微有些区隔，基本上都是要求自觉和独立的。也就是说，本土派、独立派，由于这个雨伞革命受阻，这个在香港这个涌现出来，而且这些人呢参加了这次的立法会的选举，而且在有些地方呼声还非常高，所以这个是引起大家最关注的一点。那么泛民主派和这个本土派和本土派之间又产生了分歧，这就造成了一种分裂，让人感觉到眼花缭乱。实际上我觉得这次最重要的意义就是说，新崛起的本土派能不能在立法会里拿到一个席位，拿到一个席位就是一个政治上很大的突破，这说明这个本土派在政治上崛起。另外呢，就是说他们从以前的街头运动一部分的，至少一部分的转向了议会的这个斗争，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发展。是。那么杨博士刚刚提到了，其实就是今年香港立法会选举的一大亮点，就是这个新兴政治团体的兴起。那么接下来我们会在下面的时间详细讨论这个问题啊。我想先听一下刘先生，您对今年这个选举制度怎么看？好的，确实在新闻媒体中间看到有人说这个今年比较乱。其实这个乱呢是雨后春笋啊。打过伞了，伞收起来了，但是雨，不管是雨过天晴啊，还是继续有阴霾满天，然后你可以看到不同的这个植物就出头了。所以这一次啊，其实这是我完全支持刚才建立博士讲的，那就是各种力量都起来了，而这种各种力量起来可能产生的影响啊，对当权的人来讲是一个非常担心的事情，对于啊这些这个在民间的这些草根力量来讲是一个充满期待的事情，让我们想起当年这个新加坡，在这个应该最少十几年前了吧，这个选举啊，人民行动党之外冒出一个独立力量当选了一席啊，他在国会能发生多大的作用，但是对于新加坡的这个李光耀总理来讲，他觉得这是一个极大的警讯。因为呢，就是这样的一个力量，他本来是在民间的，他可能是混杂在各种不同的声音中间，但是他今天成为了代表的一种这个力量出来，而且他可能会因此这个吸引大家甚至是全世界的这个关注，看他会带往把这个整个的这个舆论能够产生多大的影响，或者在这个议会中间他这个投票的席次也许这个比例不知道能不能达到三分之一，但是他能够在民间的给大家这个非常高度的期待，这是个影响非常深远的事情。我听出了两位的意思是今年这个选举制度乱其实是一件好事，这代表了给大家一种希望，是吗？对，我觉得这是一个新的政治发展。那么根据这个最新的选情显示啊，在投票的前一天，由于这个泛民派民调失势了，有至少七名非建制派候选人做出了弃选的这样一个选择，那么弃选对他们到底有没有帮助？那么又会给这个整个立法会选举带来一些什么样的影响？对，这个泛民主派最近几年在香港这个实际上做的并不是很好，尤其是上次2012年的选举中，由于他们产生了分歧，比如说民主党同意了政改方案，2012年的政改方案，而且和那个这个中国政府直接有些谈判和接触，那就造成了这个民主派内部的分裂。那次选举呢，可以说泛民主派呢没有获得这个胜利。那这个泛民主派呢，他的观点是什么？他要推动香港的民主化，同时也推动中国的民主化。而这个雨伞革命出现的新的政治力量，这个本土派，他说这个中国本土和我们没有关系，和那个内地和我们没关系，我们只关心香港，香港要走向独立自治的
道路。这时候呢，虽然他也是在香港推动民主，但是和泛民主派产生了一种分歧，这种分歧也进一步加深了民主派之间的分裂，这就造成了为什么大家感觉到就是说非常担心，就是民主派是不是能保住三分之一的席位。同时这次这个民调非常低，这个泛民主派使得有一些老的泛民主派的人士为了保住民主派的席位而弃选，因为什么呢？不能互相残杀。所以我觉得弃选的行为本身说明他们政治上还在走向成熟，就是说我不要为了自己当选而影响了整个整体的这个政治这个力量的聚合，所以表现出来泛民主派的在关键时候的一次团结，我觉得还是可喜的现象。由于这个香港最近的政治发展，我觉得民主派泛民主派和本土派能够得到民众的呼声还是比较高的。嗯，刘先生，建立说可喜啊，我倒是觉得有点可，不要用悲吧，至少有点担心。嗯，这话怎么讲呢？这个泛民主它和这些这个散后的这些新生力量，它有一个很大的区别啊，或者说它的区别之一啊，是我们发现呢，在这个雨伞运动之后，很多新生力量他们对于这个独立的诉求啊更强烈一些。其实你就看这个民调，这个现在在香港啊，这个主张独立的17%，可是如果你看呢，在那个年轻人就是24岁以下到17、18岁，这个比例超过了1/3啊，它超过了这个它形成现在这个香港一个不可轻忽的力量。所以呢，会不会是因为这些这个泛民主的人，他们比较不是那样旗帜鲜明的追求独立，甚至他们还觉得可以和北京当局能够有一定程度的这种妥协，结果呢，反倒在选民中间呢，对他们就觉得你这个按照台湾的说法，颜色不够绿啊，或者在美国觉得你不够自由派，所以呢，他们就在这个选前看的情况不对，所以干脆大家能够出现一种类似于弃居保帅吧，或者是这个在台湾的这个政治发展已经是很成熟的哈，能够有各样的方式。但是香港也许这个时间太短了，不一定能够真正达到这种弃保的效应。好，那么节目进行到现在哈，我们已经有网友通过网络发来问题了哈，问一下两位嘉宾说，可不可以讲一下这个泛民和建制都代表了一个什么样的政治立场？两位好。所谓的以前在这个香港的政治光谱上只有建制和这个泛民。所谓的我先讲泛民，泛民就是泛民主派，意思就是说民主派里边有几个政党，主要的政党是民主党和公民党啊，他们是代表着香港回归以后要推动香港民主化的，其中包括这个立法会的普选，尤其是这个特首的普选，然后保卫香港的新闻自由等等，这个作为诉求的。同时他关心整个中国的民主化，比如说对六四纪念的这个坚持，对于这个中国维权人士的支持，对中国民主运动的支持，这是一个泛民派。他叫泛民，就是大家合在一起讲，是代表了这么一个观点。在和这个民主力量相对的就是建制派，所谓建制派就是亲北京派，亲中派。亲中派他是这个它基本上是由这个资本家构成为主体，就是在香港可以这么讲，就是说泛民派的，我曾经和他们接触过，他泛民派的没有一个大资本家给他们捐款，基本上就是说做生意的这个官方比较高层的人士都是建制派的，这也可以理解。所以这就是建制派和这个民主派的这个一个区别。但是雨伞革命以后，新的伞兵出现了另外一派，就是本土派。所以这个呢是这次最主要的一种新的政治发展。所以这样的、本土派就是支持港独的声音。就是本土派，就是说我以香港人的权利作为最基本，我不关心这个中国内地，我关心香港。而且由于1997年回归以后，这个中共的所有的表现，他认为如果再继续这样下去，香港的前途就堪忧，他们就希望在香港能够提出独立或者是自决的这么一个口号，他认为这个是最终能够保住香港的自由民主以及繁荣的最根本的一个措施。所以这个呢是一个新的发展。好，那么杨博士提到了这个新兴的本土派，我们就来关注一下这届立法会选举的这个最大的亮点，就是这个新政治团体的兴起。那么刚才提到了2014年的这个震惊中外的雨伞运动，它虽然是以失败告终了，但是它带给香港政坛的这个影响是非常深远的，而且是不可忽视的。那么再次涌现的这个新政治团体
他们带着对一国两制下香港未来的质疑，在短时间内就获得了一个很高的支持率哈，这是不是代表了港民的一种心声？刘先生，景轩刚才提到了在短时间之内获得香港非常高度的支持，如果我们把这个时间这个距离拉长一点的话，恐怕不只是短时间，从1997年之后，或者是像刚才建立讲的，在这个1997年之前的时候，这个中英谈判以及这个北京和香港之间的这些这个纵横捭阖，让这个民众啊，对于这个一国两制多少还带着一点期望啊。既然是这个五照跑啊，是不是这五照跳马照跑？可是呢，等到这个尤其到了这几年，他发现这个北京对于香港的干涉是越来越明显，而且越来越深入，而且香港很多的期望，这个被北京是一个毫不留情的给封杀，所以呢，在短时间之内凝聚了这么高的支持，其实是长时间来失望的累积。嗯，好的。那我们说到这个雨伞运动，说到新兴的政治团体，就不得不想到了就是台湾太阳花运动。那么在今年年初的这个台湾立法院选举当中呢，这个新兴的时代力量马上一跃成为这个第三大政党。那么两位嘉宾觉得哈，在这次的这个香港立法会选举当中，新兴的这些政治团体也会不会崛起呢？对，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看他们这次的选举的结果，如果有新的突破，我觉得这是一个在香港是非常重要的。但是你要也要知道，香港的这个本土派的确是非常引人注目，但是呢，毕竟现在目前是占三分之一。就像台独的声音刚刚可以在香港在台湾这个发出来的时候，那时候基本上也就20%-30%，但是他通过议会的这个抗争，慢慢的把他声音扩大，这看看他有没有这种政治智慧。但另外香港和台湾还是不一样，香港不管怎么样毕竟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这个一部分，这个不管怎么样你喜欢不喜欢，国际上这是公认的。就是说台湾尚且可以说我不是中国的一部分，因为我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它可以有自己的邦交关系，但香港没有。你现在让英国和美国去承认香港的独立运动，这个是几乎是不可能，恐怕从这个理论上，从感情上都很难去让他们来承认。换句话讲，就是说，虽然本土运动代表了香港人非常重要一部分人的心声，因为共产党太糟糕了，我不需要隶属共产党的这个糟糕啊，让香港人失望。那你看，雨伞运动要追求什么？追求一个真普选，真普选他都不让你做。70多万人这个发表了自己的心声，然后这个经过这么强烈的抗争，基本上可以代表香港人的名义，北京中央仍然权力傲慢，根本连理你都不理你，对啊。在这种情况下你这么小的一个政治进步他都不允许你，那么你说你要是独立，这可能性就非常小。所以呢，我觉得独立派虽然代表了一定的民意，怎么能够把这种声音在议会里通过对基本法的修改啊，来走向一条香港人真正自治的一条路，这才是根本。这个和那个台湾还略有不同。嗯，好，下面哈，我们又送进来一条这个网友的提问，我想请刘先生来回答一下哈。这位观众提了一个这样的问题，他说这个香港的选举和台湾的选举究竟区别在哪？好的，台湾的选举可以直接选举国家元首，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区别。当然你也可以罢免这个元首，不需要再经过什么人的认可哈。那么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台湾早年也有这个功能界别的选举。你看呢，在这个民国36年的时候，这个中华民国宪法里面，这个人民的这个民意代表中间是有所谓的这个职业团体选出来的。那职业团体选出来和这个由这个区域啊这个全民选出来一个最大的不同啊，就是这个职业或者香港叫功能别是不要多少票就当选了嘛。所以现在建立刚刚说已经有12个人当选了，对，上一次选举的时候更糟糕，2012年的时候还没投票已经有16个人当选了，所以它的代表性在哪里，这引起很大的质疑。所以台湾在民主发展过程中后来就把这个取消了。但是同一个时候呢，
台湾这个产生的这个叫做这个这是全国不分区。什么叫全国不分区呢？就这个选民呢，他投票的时候是投两票，一票我喜欢哪个候选人投他一票，另外呢我喜欢哪一个政党他所接触的理念以及这个政党所提出来的这个全国不分区的人士，我喜欢这个党的政策。你比方说这个党他特别重视这个残障的权益，所以他所推出全国不分区里面有一位这个是坐轮椅的啊，这样的一个女子，她不太可能跑到全国去拉票，她也不是一个这个好像这个好像这个言辞犀利的人能够吸引大家注意，所以她按在一般的选举中间她不太容易能够当选。但是呢这个党呢是愿意支持这样的人，这个党所关注的这个残障福利从他所推这个全国不分区的代表中间体现出来，所以呢这个是台湾的这个政治发展到了一个程度，当然香港我想慢慢也应该会赶上来的。好，两位应该都知道这个香港本土派代表中出洋子访问台湾这个事情，那么他当时就表示过啊，希望这个港独和台独应该联手，两位觉得哈，他们之间有没有可能产生某种合力？如果真的联手了，那么中国政府应该怎么去应对？一味的打压是不是上策？对，我觉得这个联手早就已经开始了，不是发生到今天，因为这个台湾这个要求独立的声音是越来越大，而且它不仅仅是声音，而且成为一个比较成熟的政治力量了。那么香港刚刚开始，那它当然要寻求支持，当然一个国际上的支持，同时最接近的就是台湾，而台湾追求独立的人当然愿意拥抱这种声音。从这个角度上来，你看这两年发生了太阳花运动，你刚才说的时代力量当然是不是一个政治泡沫我们还在看，因为台湾的这个政治形势是一个大的民进党，一个大的国民党，也可能慢慢的民进党就把时代力量有可能就像当时国民党把新党给吸收了一样，是不是还要再拭目以待。不管怎么样是一个两党的一个这么一个格局，但是这个太阳花运动、雨伞运动还有香港最近出现的一切的现象都说明什么？就是华人社会，我不说中国啊，华人社会对中国这个政权是越行越远的那么一个趋势。这种趋势是当然共产党的原因，共产党这个政权所造成的。但是如果共产党的政权如果不改变它的性质，不改变它的态度的话，这样的这个趋势就会越来越重。换句话讲，在香港追求独立的港独的和香港和那个台湾独立肯定要走向某种结合，不仅仅如此，而且和中华人民共和国治下的那个所谓的少数民族地区的要求独立的也会有一些政治上的呼应和合作，这个是避免不了的，这个实际上对北京的政权是一个很大的前置。我不知道有一个细节两位有没有注意到啊，就是在这个香港立法会选举之前，这个亲中的媒体不止一次刊登了这个批评梁振英的文章。对，那个刘先生，我想听一下您的意见啊，您觉得这是什么意思？是不是中国政府觉得梁振英已经失去民意，要抛弃这颗棋子了？好的，我想他有这个有几个方面的这个做法想法，是不是就此把梁振英抛弃？我想也不一定。因为你好不容易培养了一个人，而且呢，梁振英在很多事情上的做法并没有和中央北京背道而驰。梁振英被称之为现在叫港独之父啊，就他做的很多事情，为什么港独的人就好？你这样做这是蹭了我的港独的意，那不是真正的港独之父是中共，台独之父也是这样。那这中间另外也反映了，就是北京当局也了解到了梁振英很多事情是不合这个人民的期待的，所以呢，这个时候如果你还是一味的挺梁振英的话，那不就是表明了划清界限，跟那些这个非建制派的人套建立刚刚讲的渐行渐远，越离越远嘛，所以他必须在这个时候有点表态，就表示说我是了解你们的想法的，所以我也不是袒护这个梁振英的，所以呢就希望在这个时候多少能够拉一点点选民的这个心过来一点，就有这样的意思在。我加点评论，我接着刘先生的讲，就实际上呢，这个呈报对梁振英的这种批评，公开批评，说明了什么呢？说明这个中共还没完全决定。如果中共决定就要抛弃他了，他可能不是这个做法啊。中共还没决定，在举棋不定的时候，这时候你想想，在任何地方他就互相竞争嘛。那香港肯定有些人要争这个位子，要夺他的鸟位，那他就和找中央的人要找这个背这个什么靠山嘛。靠山。那中央也有分不同的意见，
大家就出现了这种分歧，然后试探一下子。我认为还没有定局，但是我不认为梁振英的前途会很好。这就是说明什么呢？内部斗争已经公开化，这种公开化一个说明控制力的减弱，另外一个也说明可能是政治斗争的需要。其实我觉得这个香港民众最关心的应该就是新任特首他到底应该怎样去权衡在这个港民和中国政府之间应该怎么去做。刘先生您怎么看？真是难啊。对对对，你就别说两大之间难为小啊。我所说大，对，你这样讲，香港跟北京这样比相比当然不，就跟整个中国相比当然是很小，可是香港是一个民主的地方，相形之下香港的民意在国际上受到了很大的重视。你一方面要迎合北京的意思，一方面要能够体会到香港的需求，这中间你就很为难了。是，在这个传统上我们可以理解到，你要想讨好两个主子就不是个容易的事情。圣经上讲你不能这个一个人不能是两个主人，这当然是很困难的事情。所以呢，任何人，我们就想从这个董建华到现在梁振英，这个香港特首总是很难做的，原因就在于北京当局的这种政治的体制和民主社会跟选民的需求，这中间是南辕北辙，所以谁做特首都很难的。在这个战中运动起来以后，就后来就发展成大家叫它雨伞革命啊，雨伞运动。那我们都非常关注，因为我们有八九天安门的这个经历。当时我看那个梁振英的表现，我还觉得 OK 啊。我说他至少不能像陈锡东那样吧，陈锡东当时是北京市市长，他完全站在这个政权的立场，他不会站在民众的立场上。但香港这个特首他毕竟要稍微多多少少的照顾点民众的感觉，所以当时呢，实际上我和这个香港的很多朋友有些交流，就说不要这个硬打梁振英，梁振英是很讨厌，但我就说他毕竟不是陈锡同，这就我用这个故事来说明什么呢？就来印证刘先生刚才的评论，就是香港特首这个角色是非常难做的，因为本身他背后的主子是在北京，但是呢，他又不是一个完全的专制体制下的一个官员，他需要听从一定的民意，之处他就造成了一种分裂。这就是为什么有人就说他可能暗地里要和要收买这个什么本土的港独的人，有可能啊，谁知道有没有发生啊，都有可能发生的。他毕竟和共产党治下的北京市市委书记是两回事。好，我们再抓紧时间回答一个这个网友的提问啊。他说为什么建制派每届选举都有比较稳定的这个基本盘，有没有这个作弊的因素？刘先生，我想这个所谓的大家总还是比较希望是一个稳定啊，或者说是大部分的人所希望的是稳定。早年这个国民党在台湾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口号，本来是政治上的这个做法，后来也成为选举中的诉求，就是稳定中求发展的。让我想到大陆上面有这么一句话，这个稳定压倒一切。对，因为对大部分人来讲，一个不可测的明天总是让人比较提心吊胆的。那现在的情况呢，这个不要更坏，那而且这个日子大家这个不但吃上饭，而且都还吃得不错，就是让大家多少愿意支持。所以你要讲说这个建制派啊，这个名字是很好听的，其实常常就被解读为它是一个保守派，对，或者说是抱团守约的，哎，对，既得利益派，既得利益派，对，那就是说这个社会上总还是有一定程度的人比较觉得那是一个稍微让我们比较放心的一个做法。这个既得利益派、建制派它有个特点，它的利益比较清楚的这个能够划分出来，比如说现在的中国的统治集团，他知道我的利益在哪里，影响到政治利益就有问题。那反对派往往利益很难定义，而且容易产生分歧，这就是为什么造成了这个建制派和这个既得利益派它的基本盘比较稳定，而这个反对派想去这个改变这个体制的人，往往可能出现了一些游动的选民。好，最后一个问题，我想请两位嘉宾用一分钟的时间简短的回答一下哈，就是说我们看香港回归已经有17年的时间了，但是至今呢都没有收复人心，两位觉得今后这个香港的局势会往哪个方向发展？好，虽然时间很短，我还是要讲一个小小的故事。大家知道蒋经国当年在已经确定他的接班人地位的时候，他来美国访问，结果遭人刺杀啊，这个子弹呢从他头上飞过去，黄文雄，对，郑自才。这个对蒋经国来讲，后来我知道蒋经国是一个非常深切的反省，就是说我们呢在台湾做了这么多事情，为什么今天还会有人要来谋刺我们？所以让他有一次很深刻的反省，说我们是不是什么地方做的不对，做错了，做的不够。这个对于后来蒋经国所谓的摧台青
让台湾本土的民主力量能够生根茁壮有很大的影响。这次香港的选举也是，不管从这过去几次或者到未来几次，会到未来一定时间里面，都可以体会到北京当局的期待是非常落空的。为什么会落空？要有反省。好，杨先生，这个本土派的出现对中共的这个刺激是非常大的，我觉得他感受到一种新的压力，这种压力对于他改变他的这个制度啊，甚至说不是改变制度，那么就是改变他自己对待香港的态度会有帮助，但是近期内他会采取更加强硬的态度，因为他觉得怎么会有人挑战我的这个权利，挑战到这么一个程度，他这个权力的傲慢会使他对香港的控制会更加严，他用这个经济的办法或用其他打压的办法，甚至包括境外执法的办法，去年发生过对香港继续进一步的打压。但是今天本土派的出现，不管最后香港能不能独立，但是它的出现将产生一个新的力量，将会对香港的政治发展和中国的政治发展都会是一个正面的。好的，那么有关香港立法会选举的最终结果，我们会在北京时间5号早上9点30的直播节目中继续为您做跟踪报道。那么希望观众朋友在我们今天直播节目结束后，也可以继续通过我们的社交媒体提出您的问题，留下您的意见参与进来。好，今天非常感谢两位嘉宾的精彩点评，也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9月4号进行的本次香港立法会选举将选出70个立法会议员。那么香港立法会的基本结构是怎样的？立法会选举又要经过怎样的程序？请看本台记者陈盘和实习记者王四维的报道。香港立法会议员的选举经过英国统治时代的初建，再经过97年之后北京插手的改革，形成了全世界最复杂的选举制度，其中包括比例代表制的地区直接选举，也包括种类繁多、投票制度不同的所谓功能界别选举。1996年，英国派出的最后一任总督彭定康曾试图改革香港立法会选举，加入更多的民主元素，但被中国官员指责为千古罪人。97年之后的近20年，香港各种民主体制基本保留殖民地时代的制度，毫无寸进。即将在9月4号进行的本次立法会选举，香港将会选出35个地区直选席位，以及35个功能界别席位，总共70个立法会议员。目前，地方直选选区登记选民人数为3,779,085人，而在功能界别方面，28个传统功能界别连同团体票，则只有239,724张选票。所谓地区直选，即是由地区作为选区分界，以比例代表制选出代表选区的立法会议员，选区议席数目按当区人口多少来决定。目前香港共有5大选区，包括香港岛、九龙西、九龙东、新界西及新界东，各区获分配的议席依次为香港岛6席、九龙西6席、九龙东5席、新界西9席及新界东9席。已登记为选民的香港市民可以在自己所属的选区内投自己心仪的候选名单一票。每一个政党可推出不同的团队参加选举，团队获得的选票总数将与其他政党比较，按比例而决定团队成员是否当选以及多少人当选。如果获得选票的数量够多，有时一个政党推出的候选名单内可能出现2人同时当选的局面。而所谓功能界别选举与地区直选相比，选民基数较少，因此被不少港人称作小圈子选举。不同的功能界别投票方式可能不同，确定当选的程序可能不同，选民资格也不尽相同。功能界别选举只有少数界别选民有权以个人身份投票，大部分票源来自所谓公司票或团体票，即从事有关界别行业的雇员并不必然具备投票者资格，而是由其所在公司机构在相关组别投票。部分功能界别也会因团体票及个人票人数较少，有不少人均会自动当选，在上一届选举中就有16人自动当选，而本届选举提名期结束后已有12个功能界别候选人自动当选。目前立法会内共有29个功能界别，其中28个功能界别选出30个立法会议席，而超级区议会选出5个议席，
乡议局、渔农界、保险界、航运交通界属于特别功能界别，投票制为选择次序淘汰制，即在候选人超过两名的情况下，选民按照自己喜好排序支持候选人。劳工界则采用全票制，每一个团体选民各有三票，选出三个议席。其余23个普通功能界别则采取得票最多者当选投票制，其中卫生服务界、教育界和社会服务界三个功能界别的选举，所有本身职业与此有关的个人都可以个人身份参加投票，而其他20个功能界别的选举都只有公司机构票。俗称超级区议会的区议会第二界别共有5席，候选人必须是民选区议员，而选民则是全港尚未有其他功能组别投票权的登记选民。超级区议会只有单一选区，选民来自全港各地，同样采取比例代表制。同样是功能界别选举，超级区议会的选票达到347万，而金融界、保险界、乡议局和渔农界选票的票数都不到200票，其差别之大令人咋舌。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陈盘和实习记者王思维发自香港的报道。好，今天的亚太联播节目就到这里，欢迎您登录自由亚洲电台的网站以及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浏览更多的内容。星期一北京时间上午9点半，本台还将在社交媒体和本台官网现场直播对选举结果的分析评论，欢迎关注，我是朱丹，谢谢大家的收看，再见。